销冠眼中你的动物类型。哎，这容易皱吗？亲爱的，这边是第一次来我们家吗？这个丝巾还有好几个款式，我给你介绍一下。问你它容不容易皱？独断、霸道、讨厌浪费时间，典型的老虎型客人。直接给他答案。当然会皱，不过不皱的话，就不是上好的真丝了。哦，那这个会褪色吗？会，不过我们可以定期帮您做保养，因为看得出您的时间也很宝贵。行，走了 ，OK。你看看这款遮瑕怎么样？是不是挺好的？挺好的。哎，我们还有这一款，你看看。好说话的考拉型客人，但是最难的就是让他们做决定了，引导他。怎么样，有喜欢的吗？我再想想。亲爱的，我觉得如果您想改善肤色的话，我们有2种方案。第一是用粉底液，当然也是最简单的。不过呢，我的建议还是让皮肤由内而外的去散发光泽。您可以试试 SK2 神仙水，里面的 Pitera 可以帮助稳定肌肤，改善暗沉和细纹。吸收挺快的。哎，皮肤好像也亮了一些。那我们就由内而外。我真的没有想到上次那个 party 他竟然穿成那样。不过你们知道我是怎么想的吗？我觉得呀，超级注重自我感受的孔雀型客人，当然就是要你知道我上次去法国看秀都穿了什么吗？让他开屏。很多明星，但是呢，摄影师就一直对着我拍，我确实特别知道自己适合什么。但是千万不能跑题。哦，对了，您说到这，我突然想到，您后面是我们刚到的限定礼服，本来我们一直想找试衣模特的，但是我今天看到您，我可以吗？辛苦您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还不知道怎么称呼您啊，叫我何太就好了。慢走，何太。